的时候我怂了，该出生的时候我窒息了，看见丑陋我闭上眼睛，我恐惧我哭泣，看见误会我转过脸去，我恐惧我哭泣。这样下去再没有正义，这样下去再没有公平，我要站起把真相高举，这一回我要思考到底。这样下去再没有光明，这样下去黑暗将来临，既然没有后路可逃避，这一回我要思考到底。Determined to protect our election system, which is now under coordinated control of a fraud that the whole world is watching. No. 我祈求过上帝，平原的过去。却被魔鬼嘲笑，软弱没勇气。也许我没力气，也许没勇气，虽恐惧，虽哭泣，但是我有骨气，有战友在一起，要奋力，要抗拒，姐妹兄弟，既守住阵地，要把全散播出去，就算推特账号全删去，这一回我们死磕到底。蚂蚁蚂蚁全宇宙无敌，爆料革命永不言放弃，全力争取最后的胜利，嘻嘻嘻跟你死磕到底。我们不再惧怕你的淫威，因为这里每只蚂蚁都叫滚鬼。从今天起，微弱的力量抱团绝不后退，因为这里每只蚂蚁都叫滚鬼。从今天起，希望人少，从此无惧无畏，因为这里每只蚂蚁都叫滚鬼。从今天起，我们不再神经懦弱的傀儡，因为这里每只蚂蚁都叫滚鬼。Spreading the truth of COVID-19, even Twitter suspend all my time. Action, take back the CCP.